上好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雨水。今天下雨了，你看了很多雨水。雨水，看是不是很好玩？雨水，下雨了。今天的天气怎么样？今天的天气是下雨，好多好多的雨水哦，好漂亮。好了，可以叫爸爸妈妈一起带你出来玩雨水。对了。